豪门八点档，港星一直在。大家好，这里是辣评娱圈。阳光总在风雨后，请相信会有彩虹。这朗朗上口的歌词，这悠扬的旋律，相信大家应该都非常熟悉吧。当年许美静这首《阳光总在风雨后》可以说是在90年代的乐坛上大杀四方，也治愈了不少人心。而作为原创的她，更是因此一炮而红，被大家极其看好，称作下一个王菲。但最令人意外的是，就在这首歌爆红没多久，她却从乐坛上消失得无影无踪了，之后就再也很少见到她的身影。不过令人惊喜的是，最近网上居然又有了她的消息。前两天有网友突然晒出了为她庆生的照片，照片里许美静的精神状态看起来非常不错，穿着打扮比较简单朴素，但皮肤白皙紧致，气色很好。而且最关键的是，她还露出了灿烂的笑容，要知道这个笑容对她来说是多么的难得。当初她从乐坛上消失后，可以说是经历了好几场人生大劫，不仅被两个渣男骗得团团转，卷入了一场悲惨命案中，甚至还被爆出精神状态异常，被送进了精神病院。再者更有传闻称她惨遭家人被卷走财产，沦落到街头卖唱。如今许美静难得以如此精神面貌出现，真是令人好奇，在那段期间她究竟都经历了什么。很多人认识许美静都是因为她的歌，但其实早在成为歌手之前，她还靠美貌出过圈。1974年出生的她，来自新加坡一个华裔家庭，原名叫做许美凤。小时候她家经济条件比较一般，父亲是汽修厂的修理工，母亲是五金公司的职员，一家子的日子只能算是还过得去。不过好在父母还给了她一副良好的基因，十几岁时许美静的个子就疯狂拔高，长到了1.7米左右，而且面容姣好，声音也非常动听，属于清新脱俗的美人那一挂。所以18岁那年，当她遇到新加坡举办华裔小姐比赛，她就勇敢报名参加了，并且这一参赛她还真就拿到了非常不错的成绩，获得了最上镜小姐和友谊小姐两项殊荣。之后跟很多选美小姐一样，许美静也开始慢慢涉足娱乐圈。次年凭借优越的嗓音条件，她就去参加了新加坡的歌唱比赛寻找巨星，结果还真的顺利签约了唱片公司。而且这一签约，她更是遇见了人生中最难忘的人，新加坡李宗盛、陈嘉明。彼时陈嘉明也是新加坡大名鼎鼎的王牌音乐制作人，巫启贤的太傻、张信哲的过火词作都是出自他手。而他跟许美静的相遇说来也是非常戏剧性，据说是陈嘉明走错了化妆间，偶然听到许美静在哼歌，觉得嗓音非常不错，就立刻向她发出邀约，为她创作了第一张专辑。并且在这张专辑中，许美静的表现还非常亮眼，直接亮到正版李宗盛漂洋过海来找她，想把她签进滚石唱片。然而谁也没想到的是，面对音乐教父李宗盛的盛情邀约，许美静却拒绝了，因为她只想跟陈嘉明合作。之后在音乐上，她也确实证明了自己没有选错人。没过多久，陈嘉明为她打造的第二张专辑《遗憾》直接就火遍两岸三地，拿到了白金唱片销量认证。要知道彼时她还只是个22岁的新人歌手，跟她一起拿下白金销量的都是那些大咖歌王歌后，比如伍佰、张学友、叶倩文、郑秀文。甚至随着两部电视剧《豆腐街》《女子监狱》的热播，作为主题曲的成立的《月光》《铁窗》更是火遍大街小巷。紧接着趁着热度，许美静还又发表了第三张个人专辑《都是夜归人》，收录了那首最火爆的歌曲《阳光总在风雨后》，获得了30万的销量，正式成为歌坛巨星，进军香港。而且初到香港时，面对一众歌王歌后，他也一点都不怯弱，反而请来了两个伟文，黄伟文跟林夕、梁伟文为他作词，又产出了《明知故犯》《倾城》这两首深夜 emo 金曲，横扫香港各大音乐排行榜和颁奖典礼，把金曲奖也抱回了家，让许多音乐制作人都对他佩服得五体投地，称他是天后杀手，说他是下一个王菲。只不过可惜的是，音乐上选对了人，恋情上他却看走了眼呢。
许美静放弃李宗盛的邀约，不仅仅只是因为跟陈佳明在创作上合拍，更多的还是因为对他产生了不一样的情愫。可那时陈佳明已经是一个有妇之夫了，甚至据说许美静这个名字也还是陈佳明的太太给改的。可即便如此，陈佳明还是斡旋在两个女人之间，两头骗，一直哄骗许美静会跟妻子离婚，和他在一起。于是许美静就一直傻傻的等着，结果她等来的却是陈佳明劈腿了自己的女助理，而且因为劈腿的事情被发现，女助理还选择了自杀结束一切。因此许美静是痛苦不堪，精神崩溃，选择了退圈远走国外。而在出国疗伤期间，又通过朋友介绍认识了台湾歌手袁耀发，跟他展开了一场姐弟恋。本来他以为自己终于找到了良人了，却没想到自己只是从一个坑跳到了另一个更深的坑里。因为第一张唱片销量的扑街，袁耀文被经纪公司雪藏了起来，之后他是性情大变，把所有的气都撒在了许美静身上，不是辱骂就是殴打，甚至据说许美静试图通过怀上孩子来改变他，却还被他要求打胎。后来在最绝望时，陈佳明又给许美静打来了电话，说是自己离婚了，想跟他重新在一起。于是许美静一听就开心的立刻收拾行李飞回新加坡，结果回去后才知道一切只是陈佳明的骗局，他压根就没有离婚。所以在接连被两个男人骗得团团转的情况下，许美静的精神状态就变得越来越令人担忧了，甚至彻底消失了一段时间后，他还从娱乐新闻上到了法制新闻去，咋回事呢？2006年，许美静在一家酒店被警方逮捕了，说是他尾随一个陌生男人进到对方酒店房间，突然下跪大喊 Oh my god， 然后就被对方报警送进了精神病院。关于许美静大闹酒店的事情，后来参与过他最后一张专辑制作的音乐人曾说过其中的内幕。据他所说，许美静大闹酒店并不是因为尾随陌生人，而是许美静在酒店里等朋友，然后有一名外国人经过，以为她是女妓，就过去跟她搭讪。但她本人是一个自我要求非常严格的基督教徒，对于这种事情极其反感，就当场跟外国人翻脸吵了起来。而刚好酒店经理看到过去询问情况，听信了外国佬的话，认为许美静是女妓，搞得许美静非常愤怒，大喊大叫，于是就被以为是发疯，报警送进了警察局。而那时许美静刚好精神状态不太好，就还被转送进了精神病院。但进行精神治疗，其实许美静是非常积极配合的，而且后来面对镜头，她还毫不避讳说自己确实有段时间疯了，得了精神分裂，之后就一直在接受治疗，消失得无影无踪，就连跟她合作过的音乐制作人好友也都完全找不到她。在之后她再次引起大家关注的就是2020年被曝光在新加坡街头卖唱，并且宣传海报上还注明了自己卖唱的原因是被家人卷走财产。当时这个消息还一度引起了网友的广泛关注，而在紧接着去年，他身上还又出现了一次类似的情况，被曝在网上直播卖唱，精神状态恍惚，只有不到40人观看，随后更是注销直播账号，再次消失。同样的，那时也有不少网友都非常担心他，不过后来他的粉丝也出来澄清，那些都是假的，许美静没有卖唱，也没有开过直播。至于那两个卖唱的截图从哪里来的，就不得而知了。当然，假消息的可靠性也还是比较大的，因为在大闹酒店事件之后，许美静就一直在积极接受精神治疗，而且在那期间，她其实还活动在其他大家看不到的地方，努力学习画画、练字，在新加坡举办了画展。除了办画展，许美静还参加过很多公益活动，出席新加坡慈善晚会、粉丝交流会，甚至更令人欣慰的是，她还重新拿起了话筒，出现在孙燕姿演唱会上，金曲了舞台上，以及2019年还在南京搞了场个人音乐会。2021年更是受邀重唱了自己的金曲《阳光总在风雨后》，可以说她这首歌唱的其实就是她自己。如今她再次罕见露面，露出了灿烂的笑容，也正印证了那句歌词，阳光总在风雨后，乌云上有晴空。现在的他依旧独身，依旧深居浅出，
也许对他来说，以前的是是非非都不那么重要了，也许他已经没有能力考虑那么多了，但实际上他原本可以有更好的人生。著名音乐人许常德曾说过，许美静是个很封闭的人，哪怕是在演唱会现场，无论是工作人员还是服务人员，如非必要他都不允许碰到他的身体。聊天的时候，别人稍微往前一步，他就会往后退一步。他对人有着天然的距离感，但也正是因为如此，他一旦对人打开心扉，就势不可挡了。因为对他来说，那是唯一能让他放下防备的人。可他把自己看得太轻太轻了，明明自己有着大好的天赋，有着无与伦比的嗓音，却总觉得离开陈佳明就无能为力。明明事业是自己立命之本，却总想着当附属品。从一开始，他所有的荣耀甚至爱情都是附属在他的歌声里的，但他却将这个弃之如敝履。他不仅不爱音乐，不爱唱歌，甚至不爱自己，怀着一个男人的孩子却去见另一个男人考虑旧情复燃，这已经可以说荒唐了。在音乐上他有着无可辩驳的能力，但在灵魂上他一直都没有站起来过。他一直是个手心向上祈求别人爱自己的可怜虫，但爱从来都不是求来的，希望他余生能够安好。如果有一天他能摆脱这些，精神奕奕地站在舞台上，洒脱地唱出他对人生的感悟，那该多美。希望他能好好生活，从爱自己开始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，请多多订阅和关注，我会持续为您带来更多精彩内容。